这次多亏了我，叶芷寒那丫头还有脸来参加新功宴，是我叫她来的，毕竟大家都是同学嘛。阎罗替他救了场，他怎么都得喝一杯以示感谢吧。我心里就是不爽，待会儿我们轮番上，把叶芷寒灌醉，让他也长长记性。点到为止，别太过分就行了。叶展寒。 挑战杯才结束几天，你恢复的挺快的嘛。嗯，不过我还要谢谢你庄少，把这么宝贵的机会给了顾少。来，我敬你。怎么，顾少得了冠军，不应该庆祝吗？嗯，说的没错，啊，是该庆祝一下。我先干为敬。 谢芷寒，我也敬你一杯。我为什么？为了……别管为了什么。夏洛得了冠军，就值得庆祝。对啊，对啊是。是啊。那我们干杯。惹不起，我还躲不起。嗯、哎呀，哦，不行，我有点晕。我等等。 叶振汉，我发现你很喜欢临阵脱逃、啊。叶振汉，这才刚开始，你怎么又想溜？真醉了！不信你看，你怎么来了？感谢大家为了我，为了夏洛庆功，但我们还是大学生，建议大家适度饮酒，浅尝即止。 喝多了，走，回去醒酒。嗯、我我我没醉，我自自己自自己能走，不然你看我。顾言洛，你这个 bug，害我又成了群欺少女的靶子了。 这天气在大雨后放晴，阳光干走了乌云，明媚的下脾气，自由的呼吸，眼前都是好风景，我却只想快点告诉你。这颗心最近总不太平，尤其是见到你，不同的跳个不停，你突然。 变成我生活中心，这这里。三分天的小秘密，没想好要不要说明。我一个人占据一整片暗恋的森林，属于彼此的回忆生长的有点茂密，我全都很珍惜。这三分天的我和你，慢慢去了病，一切。都。 这样一准备好了。好看！再来一个，三、二、一。他居然还留着，还放在这种地方、啊。 前都是好风景，我却只想快点告诉你。这颗心最近总不太平，尤其是见到了你，不同的跳个不停。你突然神气，变成我生活中心，眨眨眼睛，好像你就在这里。

是好心情想这样一直和你在一起